如今说起孙兴，估计很多年轻观众已经不认识了。不过早年的他也是红极一时，留下过许多的经典荧幕形象。但娱乐圈中的诱惑太多，稍有不慎就会坠入深渊。孙兴就算是这么一位反面教材吧。孙兴14岁时，由于父亲做工时伤到了手，年轻轻轻的他就肩负起了为家庭分忧的担子。辍学后的他做过工人、临时演员，卖过小吃，做过搬运工，还裁剪缝制过窗帘，直到出于好奇参加了香港雅士举办的电视先生比赛，没想到一举夺得冠军，并被香港雅士签约，自此改变了他的人生。还记得他在1990年《家有仙妻》中扮演的那个帅气花心的沈公子，围绕一只神奇的超能力玉镯而展开的故事，非常搞笑。还有他在1998年《花木兰》中饰演的灶神苏吉利，也是搞笑至极。另外是他在2000年的《春光灿烂猪八戒》中扮演的太白金星，他是一位事事要管却每每出错、神通广大却毛毛躁躁的老头，那也是经典中的经典啦。按理说，孙兴这样的搞笑天分在演艺圈会大红大紫才对的，然而没想到的是他有太多的负面新闻了。2005年，孙兴因外遇与妻子林美珍协议分居不离婚长达9年，离婚之后在2011年涉毒被抓，之后在2015年孙兴和妻子林美珍又重婚了。这样的剧情连连续剧都不敢这样写啊。最近看到他在电视上出现还是2015年在王晶的电视剧《风云天地》中饰演的姚大明，不过有点尴尬的是，他只是在该电视剧的香港版中出现，而在内地版姚大明这个角色就换了李昂，也是为了避嫌吧。之后就没听到他什么消息了。最近有网友在社交平台曝光了他的近况，只见他到处走穴商演，在某活动现场唱歌跳舞。55岁的孙兴依然活力十足，而且他的装扮也是十分潮流了。他唱的是老歌《家有仙妻》的主题曲，瞬间回忆满满啊。而站在他旁边那位女士怎么那么眼熟？据网友说，那是他的妻子林美珍。两个人唱一首《上海滩》，你一句我一句，夫唱妇随，夫妻双双把家排。孙兴还会拍一些平面照片、平面广告，摆起姿势来依然帅气。有时他还会去当 DJ 打碟，活跃现场气氛，功力不减啊，还有模有样，非常卖力。看来孙兴夫妇平时也是到处走穴商演，脚踏实地靠着自己的努力和才艺去赚钱，不过有点可惜，好久没看到他们拍戏了。网友评论：混